戏骨传吗？大谷子总想着要看上的宝贝。大家好，这是动画学术趴，我是若风。1月12号，动画电影《大禹》终于上映了，同时也引发了不少讨论。大家都有去看吗？你们觉得怎么样呢？大禹的故事主要讲述了小男孩馒头为寻找父亲登上了戏骨船，在大禹之夜开启了一场重生大戏的故事。而说到此片的导演，正是与我们阔别了近7年的大护法的导演布思凡。从2004年创作首部分爱式动画短片《黑鸟》开始，到后来的小米的森林、妙先生之火泽葵笑人传、百鸟谷，以及首部长篇动画电影《大护法》，布思凡导演的作品一向具有很大的思考与解读空间，其美术风格也同样具有很强的辨识度。尤其是看过《大禹》的观众，相信很多人对其中的一些画面印象深刻。此前导演曾表示，大护法是对人性的描述，大禹是自己对世界的理解。那么隐藏在大禹故事背后，导演真正想表达的主题究竟是什么？他与当年的大护法有着怎样的不同？以及本片的美术角色是如何设计出来的？在电影上映的第一时间，我们就联系到了布思凡导演进行专访。那么接下来就让我们听听导演是怎么回答的吧。动画学术趴的读者和观众啊，大家好，我是大禹导演布思凡。其实出发点还是来自于我自己比较个人的一个感受吧。我还是孩子的那种时候，在农村里边，在山水之间嬉戏的那种，跟大自然融为一体的那种感觉。那后来国家发展经济的过程里边，所有的山和水就是被污染，环境被破坏，马路两边的山那是那种黑黄色的尘沙，你都看见那个树林，它都是黄的。我不知道是化工厂还是什么造纸厂，反正听到了各种说法，所有的水是漆黑的。在那个时候，就是每一次经历一场大暴雨的时候，太阳照射下面，在我眼前就焕然一新。我突然感觉到的那个大禹给我的感觉就特别强烈，我就觉得它有一种重生和轮回，这也是为什么我把它片子叫大禹的原因。其实有点像是动画的组成部分一样，就是你比如说背景，主要的是来自于我跟竹美对于就像刚刚您说的这个江浙山水的一些理解。那刚好也是我跟他都是浙江那边的人嘛，也是都是在江浙农村那边长大的，所以我们是有对于那块土地的理解的。所以你比如场景背景的话，那肯定是来自于这些地方。另外那个可能就是关于故事或者说是故事背景来说的话，在世界观架设上面，因为在一个纯粹原创和虚构的一个世界观，它一定是跟现实社会是有连接性，要不然可能没有人会能够懂这个世界观，它的背后肯定有某种连接性，那可能就是我们对于社会的某些理解。对于人的话，那基本上是由作者，那我自己理解身边的人和事，社会上的人和事，对，然后通过这些理解，然后再投射出来的这样一个过程而已。在这么长的一个长篇的话，觉得是精度。当然你说如果说我们做短片可能可以做相对的精度，但是做长片呢，精度的提升意味着成本和这个工作的我们可能需要去协调这样的精度提升可实现的一个标准在哪里。你比如说以前最早做大护法的时候，因为我们只有几个人嘛，对吧？所以我当时我们最早的时候就我，然后我们的美术和我们的原画3个人构成了做大护法的开始。因为条件的限制，可能我就会提出要求。你比如说我说形象设计要极简，因为没有人画。然后我说做场景，你必须1天画3张。
那它必须有风格化和某种形式来实现这样的目标。当做大禹的时候，它的条件环境转变了以后，那可能你的某种野心就会增长。我们说精度的提升提升到什么样的多，那他们也一样，每一个人都希望拥有的条件下做更多，但是这种更多它依然需要去寻找到一个可实现的一个点。在研发的过程里面，因为它还涵盖了水啊，其他的一些动态的某些元素的一些配合，那最终可能我们去找到这样一个点。最初期可能我们就是在这个探寻这个方面可能花比较多的时间。说实话，我们并不专业。最早我们其实并不是从事这个专业的嘛。就像刚刚说做大护法的时候，就是它是一个条件限制下，我们企图去探索可实现的一个模式。那么在这个里面，也不只是说它要求设计简练，这是为了节省工作量。我们说少画一条线就意味着少画1000条线，对吧？那这个角色的复杂度，它可能就影响到了整个的大量的一个工作量。那在大禹里面，其实也有几个偏复杂的角色，打比方叶灵人那些披风啊，我当时看到，以我的心理习惯，我会觉得哇，这不得画死了吗？就是这是一个非常自然就会流露出来的一种感受，就是这个是2维动画里面的一个对我来说是比较恐惧的一个点。那在设计角色的一个大概指导方向但我也会灌输给我们的同事。这很简单，我希望就是观众能够非常直接的，就是说他要尽可能的少看几眼都能记住的一个样子。那我基本上我说你们把角色画出来以后，把它抹成黑色，让我看看它的剪影能不能让我非常清楚的记住这个角色。那这是在一个基本设计的时候可能会去做的一件事情。那你比如说大乐的那种，它当时就是一个方块，像个酒瓶一样，就切割下来我们就去做了它。馒头一开始也是，馒头我一直觉得这个角色它出不来，馒头一开始的帽子很小，到后来我们就夸张大了，对，让它更加的一个具化，然后2个角我们把它断掉了一根角，产生一些特征性的一些符号。其实其他的角色也有这样的类似的工作，当然就是它放在所有的组合里面，我们希望就是它的区别很大，这也让观众能够更加的去辨识它们。以前大护法的角色，他的情绪也是相当浓烈的，而只是说你用了一个非常客观的上帝视角，导致了就是说观众他没有去进入到那个角色，观众他也是抽离的去看着别人的感觉，就像我们看着别人哭，我能感觉到那个情绪，但是我不能，就是在我自身它没有那么强烈。比如做大护法的时候可能当然有条件限制以前就是你比如说因为人太少了，所以我在设计很多镜头的时候，尽可能的通过大远景，然后通过远见在走路，然后通过对白或者干嘛，这也是一方面的因素。那个片的话，它基本上是以一个上帝视角去看到每一个角色在其中穿梭。这也有一个问题，就是做大禹其实也有一个动机。大护法之后，我听到了很多人，包括看不懂包括就是情绪不知道进入哪儿具体我想要到达的目标，我当时只是想那么做，我就做了。那听到了这些声音以后，可能我就在做大禹的时候，我会有想要去弥补或者说变化。就是如果说以前是这样一个宏观的上帝视角，现在有一点像是我说大护法为什么宏观，是因为它冰冷，就是一个我经常讲说天地不仁，以万物为刍狗的那种冰冷的眼神去观看它。那这一次的话，虽然我的世界观铺设依然是一个
偏写实的一个背景，然后镜头往下拉的时候，我就看到了啊，好像黑暗中的一些光点，然后继续往下拉的时候，我们看到大谷子，看到馒头啊，他们原来在黑暗里面，他们相互的这种关爱，它是会有暖光的。那么包括大乐和莫影之他们的那种相互之间的知音的感受，也是有暖光的。那这一次其实讲到底，我其实就是基本上就是我就把这个镜头推到了馒头和大谷子身边，然后就跟随着，就是很大量的时间是跟随着他们两个的。你们觉得现在平衡吗？观影的感觉，我看起来还觉得挺好的，还好是吧？首先是这样，就是我们其实并不擅长三维，其实特别是在三维这场戏，我们是获得了很多人的帮助，就是比如说那场戏是饺子他们帮我们做的，然后那个就是我说平衡了嘛，就是他协调的还不错嘛，那主要是彼岸天的后期总监在帮我们指导这个事儿，就是从我心底来说，我非常感谢了，因为我很不懂的，然后基本上是他们一步一步在教我们去怎么样实现这些东西，那最后说实话也让我大开眼界，就说哦，原来还可以这样。人或者说从看世界来说的话，当然它是基于人本的这样一个视角，就是说我们从人的一个思维诞生到最终问我是谁这样一个问题，它的原点其实非常简单的，就是我们从一个无思维到外界构成每一个不同个体的形状和形态嘛。那你比如说大护法，它是从最早我举例了几个样本，就像是说几种不同的人格状态，还有另外拉出一只花生人，这样他不是人的人，他又怎么样变成一个问我是谁，其实跟人是一样的。那么从原点上来说，就说我其实有点想要去探讨这个问题。那么大宇的话，一方面是我已经弱化了世界观，因为我把镜头往下移了，就是移在这个父子的这样一个情感线上。那他这个世界观背景是往后拉的。简单讲，就是人类社群的一种造作的一个轮回，对于由欲望起而产生的一系列的造作，到最后被寂灭的这样一个个轮回状态。当然就是说从这个点来说的话，在大宇里面它是往后退的。那主要还是说这个片我还是希望普通观众能够看到类似的一个历险记这样的一个状态。它确实来自于我的一个这属于是一个比较冰冷的一个视角，就是天地不仁，以万物为刍狗的那种没有情感的一个设计。打比方，整一场戏，有的时候可能从商业片来思考的话，你可能在最后的地方可能涉及一些最某种商业类型的一种博弈状态，不管是夜灵人也好，夜灵段还有夜灵神鸟，这些它其实是一个系统，在我眼睛里它就是我可以把它讲成自然，就是自然受到创伤到自然最终报复人间的这样一个轮回系统，就是它是一体的。所以在一开始，就是当人间造作的时候，自然的那条线也在旁边前行了，而到最后我自己觉得溪谷传它就像是在灾难下面的众生状态，每一个人都在探寻这一切是为什么和我是谁这样的一个集合体。然后到最后我自己觉得就是轮回终结，它是无情的，就像是大宇一样，就是它会给所有人，就是它是没有感情的。
当然，说实话，我也不是很懂这些东西。我只是说，我确实从里面，他帮我打开了另一个眼睛，就是，当然这个眼睛可能更加的客观，就像是某种上帝视角吧。它也会让我比较简单的看到一些更加深刻的东西。我觉得这个是我自己是有感觉的，特别是在人物创作里边，特别是对于人的理解，可以讲是知识系统。对，你可以讲是知识系统，但是它跟一般的知识还是不一样，因为它讲我们把自己的知识系统可以去卸掉，导致了我们能够得以更清楚地看到其他的知识。对，就是把自己弄得更干净，这样的话眼睛好像就会更清澈一点的这样一种感受吧。那这个时候其实扑面而来的，比如说当时大护法，我就觉得人被知识所困的一种感受它就出现了。如果说我没有这样的一个视角，其实我也不会做出那样的作品。就是你会发现大家被信息和知识被他们雕塑，被他们构成，然后被他们所困的这样一个过程啊，应该讲是智慧的一些说法，让我看到了让我得以看到了一些东西啊。